跟你们讲，我作为一个中年少女新增的2大爱好：玄学和养生。人到一定年龄，除了怕穷，还会怕老怕丑。年轻时不觉得奶茶炸鸡有问题，胡吃海喝怎么开心怎么来。现在我看别人这样，我都揪心。我就只希望活得久，挣得多，不光为了自己，还为了我的孩子。尤其我这种嘴挑还弱不禁风的。这几年饮食上精细了好多，好吃健康还得有营养，最好还能管理一下防止秋膘过剩。但是处理和炖煮好东西费时间精力啊，口感也难把控。上次聚会，我的营养师闺蜜给我安利了这个观战的金蝶花椒粥。最近早上天气凉了，懒得动弹，但又想吃点滋养的。送完闹闹去学校后，我就直接用水温下当早餐吃，好吃又省事儿。看这金灿灿的颜色，里面满满的都是大块金蝶椒黄。俗话说，好鱼出好标，金蝶椒只选用5斤以上的鲜活大鱼取胶，这就保证了吃的每一口花椒原料上乘，出胶率只有5%。而且为了能在当天完成鲜制生产，锁住花椒的活性跟营养，观战直接在越南建设了自家工厂，这可谓是大手笔了。要不说专业的事儿还得专业的人来办呢。除了豪到投资上亿不说，每碗金蝶椒都有一个专属的2维码，花椒的来源地和权威检测报告都看得一清二楚。大家都知道有很多做花椒的牌子，但这种高品质的金蝶椒黄不是随随便便舍得用的。说白了就是普通牛肉跟爱马仕级和牛的区别，足3700毫克天然胶原蛋白，人家的配方表也特别干净。都说五谷养人，这个对女人十分友好的精细5红谷物配方，真的救了我这条每个月那几天都直不起腰的老命了。刚开始我还怕有腥味儿，后来发现这个担心纯属多余。打开就闻到谷物的香味儿，搭配花椒入口 Q 弹软糯，100多卡，这不减7也放心炫。人到中年已经不惑，一切会使我内耗的通通摒弃。好好爱自己，享用美食的同时享受美好的人生，才是我现在的真谛。